台湾已经正式进入超高龄社会，对时代医疗照顾也个长照的服务需求也是愈来愈多哦。那照顾在语言原来是关键。台北医学大学也有和台语老师来合作，就来编出过来头一本长照台语的教科书，也有台语录音，希望讲提供给居家照顾的服务员，也用伫咧医护人员的课程，做伙来打造台语友善沟通的照护环境。穿白衫的这位是邮帮员，做长照服务13档，替时代变身饲饭、洗身躯，对伊来讲拢是真实手的工课。唯一一件让伊非常苦恼的代志，就是用台语和时代沟通。可能阿嬷之前是疫情的时候要戴口罩，所以说阿嬷烫口罩。烫可能是台语，或可能阿嬷就说烫口罩，她就把裤子脱下来，然后就开始跑。那所以服务者就说：“不是，我是要说把口罩脱下来。”这届伊专工转来母校台北医学大学，找伊的教授老方做请教。老师和伊有同款，有真深的体会。伊感觉真啊真侪人无法度用母语和时代讲话，尤其是即摆学生，可能连听都听无啊。不管是医用台语或是牙医台语的课程，那过去也有开设护理台语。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课？就是因为我们发现非常多的同学是不讲台语的。因两个决定合作编一本合作长照台语的册，因先找10几位机服员来收集普通时啊，伫咧工课场拄到的情景对话、台语名词和台语用句，然后请台语老师周家燕来改写做台文字，写罗马拼音，加上台语的录音，完成这本有声音的长照教科书。教册上惊就是严肃、严格，搁死定定，所以阮希望这个课本是编做剧情的，就是讲阿公讲啥物，阿嬷讲啥物，因就会当学甲足好。这本册未来会用伫咧医护人员的课程，老师也讲，对时代来讲，长照毋那是身体照顾尔，语言的陪伴更加重要，也较有温度。所以讲台语是一件真珍贵重要的代志。记者陈亚轩、林旭凯台北报道。